地毯式搜索。OK OK， 来来来来，搜搜搜。他们一定躲在那种刁钻的地方嘛。哎，我来。哎呀，我在这边空旷啊，我也是空旷的地方哦。空旷的地方。我稳了，这样讲。你要确定、欸。我也是空旷的地方啊。来，我的一定不在空旷的地方。要相信我们啦，我绝对不会骗你们，真的是空旷。是啊，我只能跟你说这把，这把我稳。啊，被抓到怎么办？踢掉啊，就把他踢掉啊。我当直接加法，你才是真的会被踢掉的那个，你小心点啊！他妈，你还敢讲话？哎、欸，对啊，我今天晚上准备被揍了你。没有，我今天晚上有事。没有，有事我就把你踢掉。啊，有事就踢掉。他能不能玩一分钟就直接踢吗？他七点在家门口等你，我跟你讲。都这样的啊。哦、哇，你确定哦？那是非找不可呢、欸。找出来，那有什么问题？确定哦。我跟你讲，只剩41秒而已。没有没有，他是说下一场。OK OK OK。对，说下一场，他说下一场。哦，原来是找条件，条件又变你在开了。他说下一场，我刚刚听得很清楚。到底不行啊！你要缩小你的范围，你在哪一区啊？你跟我们讲一下。啊，我在室内。室内。室内没有人在躲室内的、啊。对呀、啊，要不然有这么容易吃到海陆面线，是不是？啊，小毛犯规，算了，先加法不用执行了啦，改换换。哎、欸，你刚两枪直接打在我头上。哎，那谁开的？靠背，两枪打在头上，你是什么？我是一个罐子。怪我躲在一个箱子后面。哎、欸，这场把小毛找出来就海陆这一场啊。OK， 就这一场，就这一场。对对对对，他自己讲的，你们都听到了。我操你妈！是哦是哦，小毛是鬼，是。啊，然后嘞，然后我是鬼啊，怎么了？啊，找出来就有海陆面线啊。是你妈死！自己讲又不算话，敢躲在跟上一场一样的地方？到底会在哪？居然不在这裡！哎、欸，哎哎哎哎，有个罐子！对呀、啊，靠背，哎呦，但罐子很卡呢。没有啊，反正我们这场目的就是要把小毛找出来啊。哦，也对啊，要拿海陆面线啊。对啊，海陆面线也不会有海陆。没有啊，南瞻大丈夫一言既出，驷马难追。没关系啊，没有关系，没有关系。你要当一个他妈的宫北菜味罗宾，干你娘！在那边讲大话。那耍秋你又不敢认，这把我很秋啊，这把我没有很秋、啊。有啊，就找出来就一个海陆面线嘛，对啊，没关系啊，应该不会在我这一区，刚刚我躲那一区。周几的？这是谁？哎，谁？干嘛？他是个灯啊，灯啊，把他抓出来。你、欸、看我们散弹枪他妈有够难用的。哎、欸，抓到小毛，抓到小毛！哎、欸，睡，海陆面线有了，海陆面线有了，晚上没有看到海陆面线，垃圾啊！
没关系，没看到就把你做成大肠面线。哎、欸，耶！免费的晚餐。反正七点，我们几个就坐在那个餐桌上面等你的海陆面线。就看你以后要不要乱讲话啦，讲话再给我碰击大脑啊！你就在揪嘛！哇，你找到七点吃海陆面线啊？不然要不要道歉呢、啊？哇塞！一句对不起，海陆面线跟你算了。我们的条件都可以不开的，操你！然后你都给我这么得寸进，真把握好机会。阿力仔敢不敢？你们经过蛮多次的，敢不敢找到你海陆面线？我怎么敢？我怎么敢？哇！海陆面现在是变最大赌注。哎、欸，海陆面超贵，一碗170耶！哇，170哦！海陆面，这海陆面现在到底有什么魅力呀、啊？哇，你真的没吃到，你不知道哦？我是没吃过啊！你在骗你。看那样，那个时候阿德叫我去买的时候，我一看那个菜单，看我舌头直接吐出来。啊，你讲那么多干嘛？你等一下就要请我们吃海陆面线啊！对呀、啊，丢咩丢咩！啊，不然这样啦，不然这样，你先帮我们买嘛，好不好？啊，钱再说嘛，可不可以？啊，你会路过，不是你会，不是你会经过，我们不会啊。对啊，海盗船哦。很远呢，啊，帮忙买一下，帮个忙呢。帮买一下会怎么样？啊、我们就帮，请你帮忙买啊，我们到时候会给钱呢。我不要，全也给你练免费的，你还要干嘛？对啊，啊，场地都借给你了，你还这样子？对啊，场地借给我，他妈是你的场地是不是？不是啊，我们有地缘关系啊，我们都系主人 啊。你他妈，你少来，我们二房东哎，家跟你家一样，他妈你要不要脸？我就问你要不要脸，我就问你要不要脸。二房东有办法？对啊，二房东没办法啊。这地方很小哎、欸，哇，这方感觉蛮好、啊。这么小、啊，靠腰哦。欸、他跳出去了，太小了，真超级小，超级小，感觉他妈超小的。我怎么又是猎人了？我决定了，我就这样子。我怎么每一把都是猎人？躲起来！这个，我这个他妈找到有鬼啦！这个你们一定找不到，干毙这个，这个一定找不到，这个绝对找不到。啊，找到海陆面线干嘛？啊，我不敢啊！这个一定找不到、啊。好啦，我跟你讲啊，谁找到我请那个人吃海陆面线啊？妈的！哦，可以哦，老师哎、欸，谁射死我给他啦，好不好？啊，对呀、啊，跳下水了。哎，有人跳下水了。啊？跳下水哦，那个黄黑色的、啊，这是谁啊？跳下水，哇，真的可以跳下水呢！你不要躲了，你就在里面啦，你出来了啦！谁啦？谁在里面啦？你出来了啦！我就站在这里，你就出来了啦！你不要躲了，阿里，我给你一个机会，你自己出来。谁呀？谁？谁？谁？走！你就直接出来了啦！快点啦！我已经不在那边了啦。快点！我认识你了。我已经不在那边了。是吗？是吗？有继续在那边的？有啊，他在里面，他是个瓶子啊，靠杯。快，谁有炸弹啊？开路了，他妈都打不开，丢啦！哎、欸，那个他妈的盘子的那个。我去点火，我去点火、欸，哪边？在底下。哇！干打不到哎、欸！干你老子、啊！这里呀，他妈切没有，旁边的你还扶楼梯去啊！你呀、啊，你那边有个瓶子啊，靠杯，哎、欸，烧起来啦！绿茶，哎、欸，绿茶海陆面线。啊？不是我、啊，我早就死了。啊！你打死谢谢。是啊，是谁？
是这个哦，不要看我，不是啦，这不是我，你走开啦，我去死好了啦。哎，我这一场一样，谁砸到我，给他海陆面线。不用雷达，等下那个用雷达。那个啦，赖永林不行啊，赖永林不行啊，赖永林不行，因为赖永林要执行加法的，我怕他吃到吐，我不给赖永林。操你妈的！为什么水会飞溅一下、啊？为什么是白痴出戏？把疑心病的水飞溅一下！哎，我这边不可能有人找得到的。等一下又要海陆面线了，是不是？没有，有啊！你刚才都讲了，不是？我点绿茶啦。你说这局也有？哇、哦，你看我这局耶！好呢。啊，你没有啊？我嘛，就是海陆面线。啊，就你没有咩？为什么？啊，你就没有咩？啊，我知道我没有啊，为什么咩？啊，就没有咩？啊，我就没有你的咩？啊，怎么了咩？在楼下，你害大家昨天白等了。对咩？没有、啊，不是大家，你们害那黄子恒的、啊。对啊，黄子恒啊，昨天唯一黄子恒本来就不是这一挂的、啊。哇，你讲这句话是很靠北。怎么可能？哇，你那是经过我了、哦。怎么可能找不到？一直经过你。远在天边，那是近在眼前。哎、欸，近在眼前，没错，作弊就对了啦。没有啦，我就当作不知道啦。你又知道我在哪了？被我倒出来啦、啊！只是我当什么、嗯、啊？什么啊？我就在当谁在打那个船下面那个卷的东西啊！我当躲在这边啊！对对对，我在跳，我躲在这里啊！我躲在这里面。你是躲那个？我是这颗啊！我是这个球啊！我一样啊！小干你娘哦！然后我躲到里面呢、啊，我躲到整个里面、啊。干嘛我一样？我是你哦！对啊，所以还说让你不能啊，因为你能不能看到我呢、啊？谁知道你没看到？好妖哦！谁知道你其实没看到？啊，反正啊，这样子没了。对啊，反正绿茶还是有一碗啊，阿亮你就没有。我刚刚怀疑那个，哦，啊你就没有了。白痴哦，一碗啊！为什么就只有一碗？我操！为什么你这样子能有一碗？我操！刚刚我就说我们打赌输了嘛，我们玩那个躲猫猫输了，然后设这个是海陆面线。你现在是不是感觉好像没什么料，对不对？感觉底下很满。没有，你先挖一下，挖一下，你看挖一下。我、哦、靠！哦哦，有哦，一只粗的、哦，真的呢，而且还有虾子哦。我看一下虾子藏在哦，那上面是几块吗？没有，那是鱼酥。鱼酥，鱼酥就叫泡软。完美，太好吃，没有错。完美啊，这就是输给绿茶的赌注的东西。